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形影不离。被飞机吹得翻跟头，飞机飞过怕得要低头，你想与飞机来一次另类的亲密接触吗？来到马霍海滩，飞机紧贴着头顶飞过，当飞机起飞时还可以享受气流冲浪。尽管有很多安全警示牌，但似乎根本不起作用。每当飞机将要起飞时，游客们会排成一排，如果是中小型客机基本还能应付，但要是遇到这样的大型客机，那就只能看自己的造化了。飞机起飞时产生的强大气流，据说可以生成时速数百公里的强风，轻轻松松就可以连人带沙子一起吹入大海。但游客们对此却乐此不疲，有的吹掉了帽子，有的眼镜飞了，向后退只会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倒在沙子上也照样吹翻，看这姿势跟打仗似的，有的甚至短裤都快吹掉了。2012年，一名女孩被吹飞，一头撞在了身后的混凝土墙上。2017年，一位新西兰游客也被吹起撞到头部，但因伤势过重而死亡。这可真是危险的海滩呐！话说紧邻马霍海滩的朱莉安娜公主国际机场，因为一边是海滩，一边是高山，跑道只有普通国际机场的一半，也可称得上是最恐怖的机场。对于747这样的大型客机，着陆前只能尽早低空飞行，通常越过海滩近10几20米的高度，而且每当飞机起飞后还要马上转弯避过高山。也不知道是海滩因为机场而危险，还是机场因为海滩而恐怖，但不管怎样，对于游客来说，在这里飞机是最有吸引力的，可以欣赏到各种型号的飞机，甚至还有水上飞机。每天到达和离开的航班时间都会写在酒吧旁的公告板上。当然，在马霍海滩除了看飞机之外，欣赏日落也是最理想的选择。在加勒比海上有一座圣马丁岛，这一对危险的海滩和机场就位于圣马丁岛的荷兰部分。在圣马丁岛除了帆船和游轮，你难道真的不想去看一看飞机吗？来次旅行长一点姿势，有什么问题请留言，欢迎转发点个赞。最后别忘了下期内容更精彩，我们形影不离。